那么这里呢，就是确认一下特朗普他在伊朗这个立场上，这个问题立场上的连贯性。早在1980年接受电视采访的时候，当时不到40岁的这个特朗普，对伊朗的问题就是说，当问到美国是否要重回伊朗，美国兵是否要进入伊朗，特朗普是说 absolutely。那么他说美国的一定要和伊朗的神棍干到底，而且美国的军队。一定要进入伊朗，夺回神棍的这些权利，归还给伊朗人民。伊朗要在伊朗要建立一个亲美的一个政权，这是特朗普的这种立场，在1980年接受电视采访的时候已经表露无遗，他是想都没想，一定要打回伊朗去。那个时候他还很年轻，还不知道自己能当2届总统，在1980年。那么现在70-80岁的老特朗普，更不可能改变。从年轻的时候一直有打回伊朗的梦想，现在这个时机来了，特朗普是不会放弃的，不可能放弃他年轻时候的这种决定，还有这种意志、意念，就是说这种决心。所以呢，就是跟大家说一下，特朗普要摆平伊朗这个思想这个考虑不是立朝一夕的，早在40-50年前，就1980年，他已经在电视台上接受采访的时候表达了这个意见，而且他不会犹豫，如果有需要的话，美军要进入伊朗。